见个大网红也要穿得好一点嘛。老年说我只见马克龙，我看我也是这样子的形象。这边是 Lac Neuve 嘛，所以我选了这一家，这还可以的，只要小孩开心就可以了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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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看谁生的，看看他生的，这个啊，刚开始拍视频第一个，对对，嗯，行，哎呦我天哪，咱们这也算是故交了哈，走，叔叔好，你好，不要买，啥都不买。哦，你看，相当热闹，相当热闹。哎，谢谢梅姐，认识5年了，今天是真正的见面。我跟梅姐其实光是通过国内平台认识，我们其实很早就认识了。我们是自己那会儿刚刚开始做自媒体就认识了，在境外的 YouTube 上面。对，对我们真的，我们有一个群，而且我是对他特别印象深刻。啊，对，太棒了。对，来，梅姐，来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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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，谢谢林哥。他11月，你比他们大一个月。No， 你女儿比他大一个月。我女儿比他大一个月。哎，他11月，你10月。谢谢林哥，小姐，感谢林哥，非常棒，下次再来。好，那我们不走了。哎，最好不走了。